因为仰着拍啊，然后人看起来就变得好像变比较高大那种感觉，我就觉得，有没有？你那拍照，你坐在地上拍那个人啊，然后拍起来人就感觉就很魁梧那种，你知道我意思吗？那个很白痴的。我有陈因为你自己有看完，是不是？你说你看什么？你看书还是看影片？看影片啊。啊，你说你早上就看到了，对吧？为什么你早上就看到了？我早上，你不是说你要拍东西要传上去吗？我就去找啊。你用搜寻找到？对啊。哇塞，真厉害！我想说，我晚上才贴链接，然后你早上就看了。结果是他看，不是邱莹莹看。没关系啊，啊，你看有没有问题？有啊。有哪里？那个隐含数听不懂。听不懂？对啊。在座有来隐含数听懂吗？哎，听不懂，怎么说？哪个地方觉得不是很清楚的？一直猜的那个。不是，这个方程式，什么是隐函数？了解吗？隐藏在方程式里的函数。要一直变的那个。没有一直变啊。x 等于根号1减2。对，那个东西啊。隐函数什么知道吗？可以理解吗？好，一般来说，方程式是这样，二变数方程式。好，我们一般可以写这样，就是说 x 平方加 y 平方等于1，或者说x 再加 y 3次等于5，或者说 sin x 加 sin y。好，sin x 加 sin y 等于0，类似像这样东西，这都是二元方程式，对不对？那二元方程式表示说，你 x 跟 y 必须要有特定的值，才能使它怎样满足这方程式，你懂我意思吗？好，所以特定的 x y， 它才会满足方程式。好，那你特定的 x 跟 y 才会满足方程式，表示这 x y 叫什么？叫做这些方程式的解嘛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个叫做解。那英文叫什么？叫 solution。知道问题？好，那你想一下，例如说你这个方程式，第一个方程式来说，它有多少个解？有很多解啊，你可以把它找出来，对不对？你找出来的过程中，你发现怎样？这些 x 跟 y 在平面上是会构成一个图形，对不对？好，所有解它会在平面上，这是平面 ，R2 是平面 ，OK，R2 平面，然后构成图形，构成什么图形？构成曲线图形。OK， 好，例如说像第一个来说，满足这个方程式的东西，它构成什么？构成圆嘛，是不是？构成一个圆。然后呢，半径是1。然后像这个，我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啊。哦，这个东西画出来像怎样？你可以看一下，这个大概长像这样。这个我们应该化简一下哈，因为你为了把那个曲线画出来，它大概长像这样。y 等于5减 x， 然后开立方根，像这样。然后这个图形画出来长像怎样？这图形长像这样。等一下，我看一下啊。先颠倒，然后
过来，所以应该长像这样，应该长像这样。我看一下有没有错哦。中间啊，不对，要往右。这图形要长像这样，然后这边是5。也就是说，你所有满足这个方程式的 x 跟 y， 它构成曲线是这一条，可以吗？好，那至于这个我画不出来，这很难解啊。哦，最后这应该有特定，例如说这个有没有解？这个有没有解？有嘛？00是它一个解，是啊。2派也是一个解，是啊。还有没有？例如说 x 是3/π， y 是-3/π，这也是一个解，对不对？那这么多解 x 跟 y， 它怎样？它构成一个图形，例如说这个图形或这个图形，或者这个画不出来。OK， 懂我意思吗？好，那一般来说这些方程式我可以怎么把它变形呢？我是不是可以把右边全部改成0，通过移项。所以像这个东西，第一个就变成什么 ？x 平方再加 y 平方减1等于0。然后像这个变成 x 再加 y3次方减5等于0，像这样子 ，OK。那最后一个当然就不用再动了，好。所以一般来说，一般的方程式，一般2元方程式我可以怎么写？可以写成这样子，可以写作大 F of x y 等于0，可以吧？这是一般的2元方程式 ，OK， 到这没问题吧？好，那现在我们要思考说，好，那既然你图形画出来了，我能不能从这个图形里面呢，找出所谓的函数关系？什么叫函数关系？一个变数是另外一个变数的函数，啊，例如说 y 是 x 函数，那表示怎样 ？y 会受到 x 的控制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说我们现在从图形找出函数出来。找出函数，好，例如说 y 是 x 函数，那什么叫 y 是 x 函数？就是说 y 会受到 x 的控制 ，x 变动 ，y 就会跟着变动，给另一个 x 值就会得到一个 y 值 ，OK？ 所以说我们可以怎样写作 y 等于 f of x， 对吧？好，可是你看哦，这里这变数有几个？有 x 跟 y， 对不对？有没有人规定说一定 y 是 x 函数？没有，我们也可以反过来，也许说 x 会受到 y 的控制 ，x 是 y 的函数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也有可能是这个 x 是 y 的函数。那这时候怎么写呢？就是 x 等于 g of y。你有可能有这2种可能，一个是这个，一个是这个，可以吧？好，那我们现在思考一下，我们能不能说从这个图形里面找出来这2种关系？只要有一种关系有就可以了。好，能不能呢？其实可以。例如说，我们再分析一下第一个图形 ，x 平方加 y 平方等于1。那对于这个方程式来说，它会决定出一个图形出来。好，这个单位圆出来。好，这边是 x， 这边是 y。那从这图形里面，我刚才说，比如说在这个点上有一个 x y， 它是满足这个方程式，是，对不对？这边呢也满足。好，那我能不能想说，那我现在呢让 x 变动，然后变动之后找到一个 y 去对应到，能不能？可以。例如说，我可以取怎样？取这一段，取上半段。当我取上半段的时候，好，也就是说什么东西？这里呢有一个 x1 y1， 然后这里 x2 y2， 然后像这边 x3 y3。好，那请问一下
你这里每个 x，它所对应的 y 是不是唯一一个？会不会有好多个对应到？你会不会说一个 x 对2个 y？ 不会嘛？那你既然一个 x 对出一个 y， 一个 x 对一个 y， 一个 x 对一个 y， 而且这些 x 跟 y 有什么关系？是这里 x 跟 y 它要满足什么事情？它要满足这个 y 等于1减 x 平方开根号。什么事情？也就是说y1会等于谁？1减 x1的平方再开根号，然后 y2当然也会满足1减 x2平方开根号 ，y3它会等于1减 x3的平方再开根号。你不管说哪里的 y 都有这个关系式嘛，对不对？而这个式子是什么东西？是决定出一个什么 ？y 是 x 函数，可以吧？也就是说，你这里呢，你的 f of x 会等于什么东西？等于1减 x 平方再开根号，到这里，有问题？可以哈。好，所以说从这个方程式的图形里面，我们是什么？局部。什么局部呢？就是我们找出某一段出来，某一段上的 x 跟 y 它有函数关系，叫局部的找到某一段嘛，局部性的找到。所以这样子找出这个函数出来，我们现在找出的函数 f of x 等于1减 x 平方，这个函数它有满足这方程式？有，因为它是从方程式图形里面找出来的，是不是？好，它既然满足这个方程式，那表示这个函数是隐藏在这个方程式之中，然后你把它找出来。听懂意思吗？你先把它的图形画出来之后，再从里面去找，找到这个东西了，可以吧？好，那一样概念，我们为什么一定要只能选取这上半段呢？我们可以选取别段，也可以得到 x 跟 y 的函数关系。好，例如说像这样子，你刚刚取上半段，那我会现在取下半段。取下半段的圆，取曲线的某一段，局部性的来看，对不对？好，可以。例如说，你看你这边这个点 x4、y4、x5、y5，然后 x6、y6，你这里每个 x 跟 y，它们彼此之间有没有一个函数对应关系？有，怎么说呢？也就是说，你会有得到的 y。会等于负的根号1减 x 平方。例如说，你这个 x4 跟 y4会有什么关系？你的 y4 它会等于1减 x4的平方，然后加个负号，对不对？好，而你的 y5 它当然也会等于根号1减 x5的平方开根号加负号，而 y6 等于负的根号1减 x6的平方，类似像这样。那这个时候，好，如果说刚刚我们一开始找这个函数叫 f1 of x， 那这边这个函数，我们又找一个函数了，对不对？又找那个 x 跟 y 之间的关系，我们就把这个叫什么呢？叫做 f2 of x 等于负的，写下来啊，等于负的根号1减 x 平方，可以吗？所以从一个方程式里面，我们已经找到2个函数了。这2个函数都是怎样？都是局部性的找到，局部性的我们得到这函数，而这2个函数都隐藏在这方程式里面，对不对？你一个方程式的图形可以决定出，至少有2个函数了。那这2个函数都叫什么？叫做隐函数。到这个隐函数是什么？了解吗？可以吧？叫隐函数。OK， 好，那除了这样子，还可不可以有别的方式可以找？还有，当然还可以再找。好，例如说像这样子，一样以这个为例子哈，这个为例子，例如说，好，我现在呢找右边这一段。我找右边这一段，好，我找右边这一段。那右边这一段的每个 x、y，
比如说这边 x7跟 y7，x7跟 y7有什么关系？有什么关系？你可以知道吗？没有，我要其中一个可以表示另外一个，这样怎么考虑？我这边 y 用 x 来表示嘛，对不对 ？y 可以用 x 算出来啊。我现在要你说某一个可以用另外一个算出来。你确定？加负的。那如果在上面怎么办？加正的。加正的，那你这个式子就不为一了。为什么？你一下有正，一下有负啊，对不对？你为什么一定要 y 可以写成某个样子？你可不可以反过来？可不可以？可以啊，反过来怎么做？你是不是可以写成什么 x 等于1减 y 平方再开根号，有没有？可以吧？这么合？有，当然合啊，对不对？当然合啊。好，也就是说这时候你变成什么 ？x 是 y 的函数，你这个时候你不可能说 y 是 x 函数，不可能，没办法。为什么？因为一个 x 在这边，你对上来上下都会2个 y， 这怎么会是函数？不会嘛？但是你一个 y 对过来是说一个 x， 例如说这个 y 对过来对一下这个 x， 对不对？所以这时候应该考虑谁 ？x 是 y 的函数，所以我才强调说，你可能是 y 是 x 函数，或是 x 是 y 的函数，可能是 y 等于 f of x， 或是 x 等于 g of y。什么叫 y 等于 g of x？y 等于 f of x， 这是什么意思？这个是说 y 可以借着 x 算出来。那什么叫 x 等于 g of y？ 就是 x 可以借着 y 算出来。那在这个情况是 x 可以借着 y 算出来，对不对？那这时候是规定出一个函数关系的，可以吧 ？x 跟 y 之间它有对应关系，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可以说什么？我们可以说 x 等于 g1 of y， 理解吗？那这个东西 g1 of y 这个函数，它也隐藏在方程式里面，所以它也是一个什么隐函数？听懂我意思吗？它是隐函数。好。那接着，一般来说，你找到一个隐函数出来，就是说长像这样，或长像这样，像这东西啊，你找到了，例如说我从方程式大 f of x y 等于0，啊，从这个方程式里面呢，你找出一个隐函数出来。好，假设你找到隐函数叫做 y 等于 f of x， 可以吧？那这代表什么含义？这代表说这个 y 的 f of x 要满足这个方程式嘛？听懂我意思吗？就像说你从这 x 平方加 y 等于1这个方程式，然后你找到这个函数出来 ，y 等于1减 x 平方开根号，听懂我意思吗？好，你现在从这个方程式找到一个函数出来，好，那现在既然把隐函数找出来了，那通常这种东西 y 的 f of x 它代表什么？代表一段曲线嘛，对不对？它代表一段曲线，它几何是代表一段曲线。从几何来看，它代表一段曲线。比如说，像方程式代表一个圆，而这个东西 y 等于1减 x 平方开根号，它代表什么？上半段的圆啊，是不是？上半段，它只代表一段东西。那既然你曲线找出来之后，我要怎么？我们现在学微积分，微分就需要我们去考虑什么事情？考虑切线，对，考虑切线。那切线最重要的东西是什么东西？就是斜率，对不对？那我要怎么去找出这个东西的斜率出来？怎么找呢？一般来说，你像这个情况，你既然说 y 可以直接找出来的话，我可以直接去算它。但是很多时候我没办法直接把它算出来。很多时候，例如说像我们刚刚的例子，你看 sin x 再加 sin y 等于0。好，你知道它确实会在平面上构成一个图形。它应该有某一段区域、某一段曲线，比如说像这样啊，或者像某一段啊，它应该是可以写成 y 等于 f of x 的样子，对不对？但是请问一下，你这个东西你现在有没有办法解出来？用你高中所学的代数方法，你可以说哦，我把 sin 移过来之后再怎样就把 y 写成什么样 x， 能不能？做不到的，
做不到的，听懂没懂？它做不到的。所以说一般来说，我要真的把隐函数 f of x 解出来，有没有可能？可能性很低，并不像说这个这么好解，这个很好解，你只要移过来，然后开个根号就结束了。这个东西能不能说移过来，然后开个根号取 log 之后就结束了？没办法。所以说我们要思考说，那我既然没办法真的直接找出来，我要怎样？我要从这边下手，我能不能直接从这方程式下手，就去找到它的导数，那个微分？好，什么东西呢？我要求 dy over dx， 可以吗？好，那我现在要怎么求呢？好，就是我们来看看，以这个例子来说，好，例如说 sin x 再加 sin y 等于0。然后呢，我现在从这方程式可以找那个隐函数啊，隐函数叫 y 等于 f of x，y 是 x 函数。好，所以这个时候你注意到哦，如果说隐函数找出来了，那我把它看回去这个地方，它变成什么东西？变成这样子 ，sin x 再加 sin， 然后你现在 y 是等于 f of x， 是嘛？对不对？好，所以等于 f of x， 然后等于0。你现在把 y 代换成这个东西，因为你已经把隐函数找到了 y 的 f of x， 可以吧？好，接着干嘛呢？接着我两边都作用谁？作用这个 d over dx。什么叫 d over dx？ 就是对 x 去求导，对 x 微分。好，两边都作用它，所以 sin x， 然后 sin f of x， 然后右边呢要等于 d over dx 0，可以吗？好，那现在我们看一下右边这很好做，右边这等于多少？常数它的导数微分是多少？0嘛，对不对？常数微下去是0，为什么？因为常数来说是一个水平线，水平线的话切线是怎样？它切线就是自己嘛。那切线的话，这水平线的斜率多少？就是0，所以常数微下去它的值就是0。那现在来看这个地方，来，我们现在思考一下，这个时候要怎么微呢？就分别这个 d over dx 怎样？分别弄进来，像小学学的分配率一样，可以吗？好，那第一个 d over dx 对这个 sin x 去微一下，它会变什么东西 ？sin x 微分变什么？变成 cosine， 对不对？所以 cosine x， 然后再加上，好，你要微后面这东西，来，现在我们先把它写出来 d over dx sin f of x， 然后等于0。好，那现在关键点就来了，请问一下，要怎么微这东西？上次我们是有教过，用什么？用圈弱。你远远看一下，远远看这整体是什么东西 ？sin 某某嘛，所以 sin 某某最外层的先微它变什么？变 cosine， 所以第一层微出来变 cosine f of x， 但是内部是还是有 f of x， 所以你微完外面之后还要再微进去里面，里面变什么 ？f prime of x 嘛，或者 dy over dx 嘛，听懂没懂？是因为吗？陈宇有听懂吗？真的听懂吗？好，所以这边变什么东西？好，再抄下 cosine x 再加好最外层的 cosine f of x， 可是呢，你只微最外面的东西，你还得再微里面，里面是 f of x， 所以微下去变多少 ？f prime of x 嘛，或是说你要写成 dy over dx 也可以。然后右边呢等于0，理解吗？你要注意到这个 dy over dx 其实就是什么东西？就 y prime。什么叫 y prime？ 就是 f prime of x。这是记号的问题哦，你不要被记号 confuse 掉。OK， 好，所以接下来我们要怎么把这个 dy over dx 求出来？很简单嘛，你把不相干怎样，全部移来右边，只留下怎样系数，再把系数除过来就是答案了。OK， 好，放个水哦。
所以接下来从这个式子我们可以得到这个。好，得到什么东西呢？来 ，cosine， 哎，我说来下来，你可以换别的颜色啊。不行，为什么？很难的人坚持。快出来！故障了。啊，可恶了！哎呀，好，所以从这边 cosine， 那才 cosine x， 然后呢，把它移过来，对不对？所以你把 cosine x 移过来，所以这样讲 cosine f of x， 写错 cosine f of x， 然后乘上呢 dy over dx， 它等于啥？等于负的 cosine x， 对不对？那你 f of x 是谁？是 y 嘛？所以其实是你在写什么？你要写 cosine y 乘上 dy over dx， 等于负的 cosine x。所以因此你把这个东西除过来，所以得到答案了 dy over dx 等于负的 cosine x 除上了谁 cosine y， 就这样，听懂吗？杨你有听懂吗？一点点。没关系，因为你缺了2次啊。对。陈宇有听懂吗？这样我理解。有没有哪边不清楚，还需要再讲更清楚一点？自己看一下。好 ，OK。你们会不会拉格朗日差值法？拉格朗日差值多项式？会不会？那个要怎么写？是 f of x 一个2次多项式好了，它等于谁？等于 a 减 b， 然后 a 减 c， 然后上面是 r1 好了，然后 x 减 b，x 减 c， 然后加上 b 减 a，b 减 c， 然后 r2，x 减 a，x 减 c， 然后再加上那个 c 减 a，c 减 b，r3， 然后 x 减 a，x 减 b， 你会不会这个东西？有学过吧？应该觉得这个不是高一的多项式嘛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你们是怎么学的？有人会推导这东西吗？知道怎么来的吗？不知道，还是就把它硬背起来，反正就是底下就是这么奇怪，然后第一项一定没有 a， 然后这边没有 a， 所以用 a 去减它，你是这样背的吗？这样背的，然后你不晓得为什么长这样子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还是有人可以跟我讲，你知道为什么长这样子？好，我要讲的是说，其实本来我也不会这东西。教材太久远了。啊，没有，我没学过这东西，我高中没有学这个。我读高中的时候，高中课本没这东西。然后后来因为要家教嘛，要补习班嘛，所以必须自己学这个。然后自己学，一开始跟你们一样遇到困难，就是发现很奇怪，这东西长得非常怪啊。虽然有规律性，就是说第一项是 A 用 A 去减，第二项用 B 去减，第三项用 C 去减，然后第一项又没有 A， 第二项又没有 B， 第三项没有 C。虽然有发现规律，可是发现说这规律很怪，谁知道这样做？后来我去看书才看到啊，自己去看书，去翻去翻其他书，不是翻课本哦，也会翻参考书，去翻那个专业数学书籍，然后终于在一本书上看到讲解。可是那个讲解很可怕，你看这边是几个变数？是3个变数 A、B、C， 对不对？可是那个书它用 N 个变数来讨论 ，N 个，然后光看 N 个就觉得莫名其妙，不知道在写什么。
它用什么 x 减 a1 乘 x 减 a2 乘 x 减 a3，就哒一直下去，然后又看不懂，又很复杂。然后后来一开始读也没读懂，然后课本也读不懂，后来怎么办？就是吵架的时候跟学生，这个你就把它记起来啊，这个特别的东西啊，那个很不负责任讲法。那终于，后来经过一段时间，我再回去看那个书，就是我后来找到那个书，看，其实好像也不是很难然后呢仔细去读一读，发现呢原来书有坏处是怎样？书并没有把那个东西表格化整理。如果你把这东西变表格化的样子呢，你很好理解说为什么他得到这东西。然后我就自己想就想通了。然后接着在做的时候，这个多项式的情况，它其实跟一个情况它是平行的，跟整数的情况是平行的。什么意思呢？你们小学不做过题目，就是老师分糖果啊，然后呢每个人分3颗的话，那这时候老师这边还剩1颗，然后每个人分5颗的话，老师还要剩1颗，每个人分7颗的话，老师会剩1颗。请问老师有几颗糖果？有没有做这种题目？答案多少？答案106，对不对？106。好 ，anyway， 那反正就做过这种题目啊。那接下来进阶里面老师分糖果，然后分3颗的时候老师剩1颗，分5颗的时候老师剩2颗，分7颗的时候老师剩6颗，这样好不好做？这很难做了，后面这个情况就变很难做了。那其实这个题目，我刚刚讲了小学的题目，老师分糖果，3颗、5颗、3颗、5颗、7颗，然后剩下1颗、2颗、6颗，这种题目其实跟这是一样的。这里这 R1、R2、R3 在那个整数的世界里面，它就是余数；而在多项式世界里面，它就是这个在 A 点取的值，在 B 点取的值，在 C 点取的值。f of A 等于 R1，f of B 等于 R2，f of C 等于 R3。好，那后来我读，然后终于读懂了。然后结果呢，后来我就再去找其他书，再去做题目，然后发现这个方法可以行得通，可以 work， 很棒。然后我就自己反省一下说，我发现说有时候读书真的是要靠自己去想通，自己去念懂的。就是说有时候你很难奢求说，你很难期盼说一个老师把你教会。实际上这个东西，它在整数的情况，我学过。整数情况是我大一修数论时候，数论。懂了，不要讲秘密没有，学长偷吃过。学长偷吃补这个好了，那个本人比较笨我学数论的时候老师有教过，然后可是学数论老师教授教的时候，大概不晓得是我翘课还是说我太笨了，我听不懂。反正我相信我曾经努力过，但是反正就是没有学通就对了。那后来我发现说，自己坐下来，然后自己想去看书，然后自己去思考，然后或者再去自己去找资料，然后互相交叉比对，发现，其实还蛮简单的，还不会很难。那现在我很有自信说，这个东西我非常非常有把握，不管你出这方面什么题目过来，我一定都会。我很有自信，就是因为我已经了解它的原理是什么了，我还可以了解它的思想是什么了，我可以多项式一样的方法做，在整数也用一样方法做。那只有当自己觉得掌握那核心的时候，你才真的学通。我是这样感觉的。你们知道，其实我微积分微积分1的时候60分及格，然后到微积分2的时候被当掉，然后被当掉之后呢，那时候我一开始不是读数学系，我一开始读计财系，计量财务金融，然后我就很难过，然后就暑修，然后暑修的时候老师就是很轻松就随便教一教，就暑修其实就是怎样，就是拿钱换学分好，大学都这样讲，就是暑修拿钱换学分。那后来当然微2这个暑修就过了，可是我还是不了解到底是什么东西，就是微积分一些内容我还是不了解。我就怎么办呢？就拿起以前买的书，就是这本书，然后开始很认真的去把它读完，题目一题一题的做完，然后遇到不会的东西就怎么办？就去找相关资料，找其他书网络上找讲义找开放式课程找很多东西来辅助我自己。所以我觉得有些东西我觉得我还蛮读了还蛮懂的。就像我刚刚解释的隐函数，这个书本上没有这样解释，
书本上解释一笔就带过去了。但是这东西是为什么我会这样解释？因为我自己去读书读来的，然后中了很多东西，然后我觉得我算是想通的。所以如果说你觉得一开始老师教你听不懂，我觉得当然我要反省说我没有把你教会了。不过有时候我们必须反求诸己，就是说，自己要去读读看，自己去独立思考。讲个笑话，我常常骗我学生啊，就是我很喜欢开玩笑，就像有一天我问我学生，你早上几点起床？然后我学生说大概9点多快10点吧。然后我就骂我学生，你这样不行啊，你这么晚起床，年轻人怎么会这么晚起床呢？你要早点起床。然后我学生说，可是很累啊。我说你不行，我说你这样身体很虚弱。我说你知道吗？其实根据科学家研究，你早上大概6点半到6点45分起来的时候，那个时候太阳会放出一种很特殊的射线，叫做阿尔法射线。这时候你人呢走出户外晒一下太阳，你的皮肤接到阿尔法射线之后呢，会活化你的脑细胞，然后这时候你的成绩会更容易进步。6点多少？6点多少？6点半到6点45。我上课的时候都还没有这么早起。然后我乱讲的，然后我学生就相信了，然后我就去问他姐姐，他说，周老师说那什么早上起来会有什么阿尔法射线照到皮肤会活化头脑。他姐姐好像是读那个材料还是读物理的，一听就知道我是好巧的，然后我就跟他弟弟讲说，你不要听周老师乱讲，根本没那种事情的。然后就学生，就是我平常常开这种玩笑，我学生常都不，后来就不相信我讲的话了。他跟我说，老师你讲数学我可以相信你，数学不会算错，数学这样算是对的，我也能理解。他说可是你讲那其他那些东西我不敢相信你，你都骗人的。就昨天在复习高3的东西，然后我说，这个东西啊，这个拉光矩多项式啊，拉格朗日差值法，它其实跟一个东西有关，叫中国剩余定理。中国剩余定理，然后学生听他说，你骗人的吧？中国剩余定理这名字听起来很怂很土，他说我还美国剩余定理。他不相信，我说你这连这个都不相信我，他说这一骗人，那我怎么叫中国了？那很好笑。后来我知道拿手机出来给他查，你看真的有这个东西，所以做人不能说谎话，你要谎话说太多了。好，来我们回来所以我们先看一下那个上次的作业的题目好了。上次是112页对不对？不是112，好像讲完了。应该是119。那高雄那个事情好可怕。气爆。对啊，可怕要命！我就好像在看变形金刚一样，那到处砰砰砰砰砰！你有没有看那个影片？有，我看。超可怕，整条街爆掉，那边爆，然后那个火光冲天呐！所以害我现在出去路上都不敢经过那个水沟盖，然后等一下会蹦，炸飞天这样。老师，我忘记写功课了。自杀吧。不行。要写啊，真的。我们这边是，我们这边是用爱的教育在那个教学的，所以你还是要写的，我们不会处罚你的。我有个家教学生他去补习，然后后来他说不要补，然后说就找我去当他家教。我说为什么你不补习呢？我说那个老师教得很好在新竹。然后他说，我觉得那个老师专长就是侮辱人。然后那老师上课就专门一直侮辱人，然后而且还会打人。我说他怎么打？他说他拿藤条打脸颊。我说靠，真的假的？那个你知道怎么打？要这样打下来，我说那痛死吧。他说对，他就这样干。我说OK， 那你找我是对的，我不会做这种事情。对啊，可是补习班可以打人之前就是好像会，
我们补习班是我自己的公司的，所以跟家长讲说，我们这个就是某些班会提拔的，某些班呐、什么我们那个班好像有精英班，还有超资班，什么超资班叫超级资优班，那超资班为了要求成绩，所以会做一些动作，会跟家长讲，如果家长不接受，就不会做。好过分哦！会拿针扎屁股啊？会跳进来吗？有人会有家长会特别要求我们要打人，但我不打人的啦，我都是用别的方式，就像教国小小学生一直讲话就怎样，叫他站起来，然后最严重起来就叫举椅子，举椅子。对吧？然后嘴巴张开举椅子，就这样。我让你嘴巴闭起来试试看，然后东西张你嘴巴里面，然后举5分钟之后，我说坐下来，然后就不会讲话，因为你会张5分钟，看看你嘴巴会，对啊，还想讲话嘞，来119页。那高中生也会那个处罚？高中比较不会，高中没在处罚的，这边会处罚？不会啊。我们是言语羞辱而已。松哥不是最爱这样吗？好了，我们看一下第一个，来 f of x 等于多少？来，你看哦，远远看是什么？外面是谁 ？cos 对不对？cos 微面多少？负 sin 嘛，所以负 sin 什么东西？4x。好，再来还会微里面，里面再微进去变多少？4，4x 微下变成4，所以呢，答案就是负4倍的 sin 4x。来，再来第二题 f of x 等于根号3加 5x， 然后开根号。好，来最外围是什么东西？根号，对不对？里面是谁？3加 5x， 所以呢，微下变多少？来，根号怎么微？根号的话变成2倍的根号3加 5x， 然后呢再分母。好，这是最外围微出来的情况，最外面微出来的情况。再来微里面，里面变什么？0再加5，第一个是什么？3微下来变0，5x 微出来变5，可以理解吗？好，这样子就答案了。好，你再整理一下就行了。好，再来第三题，那 f of x 等于 sin 3次方 x 再加上 sin x 的3次方。好，你小心哦，这里这其实是什么东西？我们这样写更清楚一点，变成 sin x 几次？3次，再加 sin 括号 x 3次。这里先干嘛？sin x 先取 sin， 取完之后再取3次方。这里讲 x 先取3次方，再取 sin， 前后这两项有没有一样？不一样东西 ，OK， 不一样。好，来，所以呢，我的 f power of x 等于多少？我们看一下哈，来 f power of x， 来这个外面第一项最外一层是什么？是3次方函数嘛，对不对？3次方函数微下变多少？3放下来，这边放什么？2次，所以3括号 sin x 的2次，可以吧？再来，你外围是3次方函数，微完之后再微里面，里面是谁 ？sin x，sin x 微出来变多少 ？cos， 所以这边还要再乘 cos x， 这样好了吗？第一项这微完了，再来微第二项，来第二项最外围是谁？是 sin 还是 x 3次方？是 sin 嘛，对不对？因为 sin 是怎样？是最后做的，所以最外围，所以 sin 微下变什么？再加上 cos，OK， 好，谁 x 3次方？好，sin 完之后再微什么？再微里面，里面是谁 ？x 3次方微变多少？3x 平方，是不是？所以乘上3x 平方。好，这样子再整理一下，就答案出来了。OK， 好，再来下一题，第4题。来 f of x 等于 tangent 根号 x。好，来，我们先微一下。